美国国际总商会正在举行联合，很感谢旅游社团，但是没有时间到达个人路过这里给我们庆贺，还有总领馆旅游总领馆的总领女士李巧薇女士到我们现场给我们祝贺，还有各个社团常委主席我将努力努力把商务做到定向定向运营，谢谢。好，请往前走，在我们两位领主席的带领。
On this very special and grand occasion, we would love to thank everybody for coming tonight, and we are here to witness a new milestone of this very association. 我是今晚的主持人向静文。I'm your host for tonight. My name is Zhao Zhao. Standing next to me is my co-host Jingwen Xiao. 在过去的十五年里，福建总商会凝聚了一群优秀的企业家和商业精英，致力于促进福建与美国之间的商业合作与交流。今天感慨良多，为这一独特的成功而自豪。Over the past 15 years, our association has brought together a lot of entrepreneurs and business elites dedicated to promoting business cooperation and culture exchange in between China and US. And today, we're reflecting on a remarkable journey with pride. 让我们一同回顾过去的辉煌，展望未来的发展，在新一届领导层的带领下，相信福建总商会必将继续为中美商业交流搭建桥梁，促进两国经济的繁荣。And let us revisit the brilliance of the past and look forward to the bright future. Under the new leadership, we believe that the Fujian General Business Association will continue to build bridges for Sino-American business exchanges and contribute to the prosperity of both economies. 感谢大家的支持与参与，愿福建总商会在未来的岁月里取得更辉煌的成就。祝愿大家在今晚的庆典中度过一个美好的晚间时刻。Thank you everyone for long-term support and love. May the Fujian General Business Association achieve even greater success in the years to come, and wish you a delightful time tonight. 好，现在我隆重宣布美国福建总商会成立十五周年暨第八届职员就职典礼现在开始。 The show shall begin, ladies and gentlemen.
程序，就是新旧主席的交接程序。好，接下来呢，我们就请出我们的新旧主席林思辉和林和主席。And President Lin, they have the same last name. And now it's time for the inauguration ceremony. 是的，我们的啊，两个都姓林啊，林主席。我们的林思辉主席呢，终于卸下了重担啊，他也是为社区做出了巨大的贡献。希望我们的林和主席呢，扛过大旗，一定要带领我们的同仁们再创辉煌。来，现场的朋友，送上你们祝贺的掌声，好吗？我们总商会的全体职员来到舞台上做一个宣誓，好吗？有请各位女士们，咱们全部来到舞台上。我在此郑重宣誓，我在此郑重宣誓，将忠诚于本商会，将忠诚于本商会，为己利益而努力工作，为己利益而努力工作。我将遵守道德准则和法规，我将遵守道德准则和法规，保守商业秘密，保守商业秘密，恪守职业操守，恪守职业操守，在履行我的职责时，在履行我的职责时，我将秉持公正，我将秉持公正、透明和诚信的原则。透明和诚信的原则，维护组织的声誉和利益，维护组织的声誉和利益。我承诺尽力促进商会的使命，我承诺尽力商会的使命，并为其发展和繁荣而努力奋斗，并为其发展和繁荣而努力奋斗。我理解并接受。我理解并接受，作为商会的成员，作为商会的成员，我有责任为商会、社会做出积极的贡献。我有责任为商业社会做出积极的贡献。以上言辞是我对商会的庄严誓言。以上言辞是我对商会的庄严誓言。我将努力。并为之责负责，我将努力并为之负责。宣誓人，你们自己的名字。林和、李举林，谢谢大家，谢谢。圆满成功，谢谢。谢谢。是一个吉祥的日子，也是一个好日子。今天我们的林和主席呢，担起了重任。好，接下来呢，我们邀请出的是我们的卸任主席林思辉上台来致卸任词。来，朋友们，掌声有请。你好，有请您致辞。尊敬的各位嘉宾、女士们、先生们，大家晚上好。春暖花开的季节里，春豪大酒楼迎来了美国复兴商会15周年及第8届新职员就职典礼联欢晚会，我表示热烈的祝贺。我谨代表美国复兴总商会全体同仁对今晚莅临参加晚会的各位嘉宾表示热烈的欢迎和衷心的感谢，有你们的到来给我们增添了光彩。我们福建商会是2009年1月23日成立，在现在已经15年了。我非常感谢了我们商会的同仁共同努力，也感谢社区，还有感谢各级领导对我们的关怀与支持。我们
福建商会成立以来，秉承爱国爱乡、团结友爱，寻找商机。我们呢，在商会的就成立以来做了一些事情，跟大家简要的说一下。我们是主要的是为中美商务达良良好的那个桥梁，在我们呢也跟美国的商业部，还有就是说美国的企业家去带到美国去，带到中国去，就是说招商。同时呢，我们福建省也有几个省市呢，来美国招商的时候呢，都是以我们福建商会来主办，这都是归功于我们福建商会的大家的努力。因为时间的问题，大家有空浏览我们福建商会的网站，我也很自豪地告诉大家，我们成立以来，福建商会的网站一直开通了。谢谢大家，在百忙中来参加这个晚会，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谢谢，感谢我们的林思飞林会长，谢谢您。那我们要为大家请上的就是我们继任的这一位林主席了。那么这一位呢，也是即将带领着我们美国福建总商会创造辉煌的。亲爱的朋友们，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有请我们新任主席林和主席上台致辞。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welcome the new president of this very association, Mr. Jason Lin. 尊敬的林慈辉创会会长、石玉林女士、警官汤明令、respectful President Lin and the Consul Xin Yulin, as well as the Inspector Tom Yulin. 109分局局长 Kevin. Commander of the 109 Precinct, Kevin.103局长 Clement, the commander of the precinct 103, Mr. Clement. 各位议员代表 all the council member and representatives. 及全体同仁，大家晚上好。Ladies and gentlemen, thank you. 首先，很感谢林指挥会长及全体商会成员对我的信任和支持，让我当选新一任的会长。我感到无比的荣幸，同时也感到责任重大。我将尽心尽力为美国福建总商会服务。Firstly, I would love to express my profound gratitude towards President Lin and all the members of our association for their trust and support, enabling me to be the elected as a new president. 同时，我们将以纽约为根基，利用我们上百万福建乡亲遍布全美各州的优势，积极发展美国各州福建丰富和兄弟会。I will dedicate myself to serving our association in the United States wholeheartedly and leveraging our foundation in New York and advantages of over a million Fukienese across the U.S. We will actively develop Fukien branches in various states. 我们将以更加务实积极的态度推动各州分会或兄弟会的发展，促进各州之间的商会成员的交流与合作，把商会发展做大做强。With a pragmatic approach, we aim to foster the growth of state chambers and enhance communication and collaboration among members and strengthen our association's influence. 再次感谢大家对我的信任，我将努力不懈为商会和会员们创造更多的生意机会和价值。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trust in me, and I will tirelessly create more business opportunities and value for this association and its member. 美国福建总商会的新届领导团队将在共同努力下引领商会的蓬勃发展。The new leadership of the American Fukien Business Association will lead the flourishing development of this association and providing members with more business opportunities and support. 为会员们提供更多商业机遇和支持。Will further help our members to achieve more in business fields.
我们将致力于推动胡建秋在美国及国际商业领域的影响力。And we're committed to elevating the influence of our association. 商务也将致力起到桥梁作用和增进中美两国之间的了解。And we're further serving as a bridge to enhance understanding between China and U.S. 缩小文化差异，促进经济合作，加强不同文化之间的沟通。And we will try our best to actually bridge all different cultures and fostering partnerships.推动双方的合作与交流。May we promote and develop the cooperation and exchange in between two great economies. 加强和促进中美关系。And will further help with the deepen of the diplomatic relationships between those two countries. 真正做到共创、共享、共赢。And we are truly looking forward to our bright future with collaboration and cooperation.再次恭祝大家新春快乐，万事如意。And on behalf of our association, may everyone have a very fruitful year of 2024. 对，我们对，谢谢大家。谢谢 ，Thank you very much. 再次我们今这通过我们讲我们商会的发展理念哈。你看大家看到舞台上面哈，我们有很多像我们福建人，你看做了很多很好的。餐饮品牌，对吧？他们就我们福建是个很大的一个根基，大众大概有100多万分布在全美国各州、各镇、各城市，所以我们公司的杰森集团品牌将和美国餐饮联合会一起合作，推广更多的品牌，共创品牌，把好的餐馆理念、好的餐馆品牌推入到各州各市，利用我们。美国我们主商会的这个平台让大家全部加入进来，我们以美国这个福建的根基100多万人的根基，你看很快我们一个人开一家餐馆，我们的每个品牌都可以超过麦当劳，是不是？我们以这么多餐馆的人开10万家餐馆，一人开一家10万家了，我们那么多品牌在这边都是很好的餐馆品牌，我们的餐馆不输老外，所以我们餐馆的使命是要提高我们的中餐业，不像以前的中餐做那么低级，我们做高级餐馆，高级日本餐，高级拉面，高级哈帕，什么都做。所以这就是我们很多的品牌，我们将会合作，每个好的品牌方合作，希望大家一起加入商会，共同发展，做到共创、共享、共赢，这是我们商会的理念。谢谢大家。接下来呢，我们要请上的另外的两位发言嘉宾，在本会当中也担任着重要的职务。首先要为大家请上的是本会的总顾问兼监事会主席，同时也是联丰集团董事长。让我们掌声有请米举林先生上台致辞。尊敬的美国福建总商会。林慈辉创会会长、林和会长、各位朝领、各位嘉宾、各位朋友们、各位商会同仁们，大家晚上好。今天是美国福建总商会成立15周年及第8届职员聚集典礼。首先，我向新当选的第8届美国福建总商会联合会长及商会各位新一届的领导团队表示热烈的祝贺，同时我也代表美国福建总商会全体同仁们向今天晚上出席庆典的所有嘉宾表示衷心的感谢和敬意，感谢大家今晚一起来见证福建总商会15周年庆典的盛况。美国福建总商会是一个团结和强大的组织，多年来我们福建乡人秉承着爱拼会赢的精神，努力拼搏，以勤劳、智慧和热情为我们的家乡和
所在国的经济发展做出了重大的贡献。今天福建总商会新的一届团队将为商会增加新的创造力及活力，期待着福建总商会在林和会长带领下，以共创、共享、共赢的理念，继续发挥团结、互助、团队的合作精神，互相维持，共同成长，未来携手同行，成就梦想，齐心协力，共同谱写商会新的篇章。同时感谢大家对我的信任，我会积极支持林和会长和商会的工作，我相信我们商会全体同仁一定会紧密合作，共同推动商会迈向更辉煌的未来。衷心祝愿美国福建总商会进一步的繁荣。最后祝大家龙年大吉，阖家幸福，万事如意，谢谢大家。代表他就是我们美国福建总商会的资深顾问，刚才我们林和主席提到的美洲餐饮业联合会的主席，同时也是美国老四川餐饮集团的董事长胡晓军主席上台致辞，让我们掌声有请。尊敬的美国福建总商会林慈飞全会长，尊敬的美国福建总商会现任会长林和，执行会长董继荣，首席总顾问李举林先生，尊敬的中华人民共和国领事馆习近平领事，尊敬的各位侨界朋友、媒体朋友，大家晚上好。非常高兴，也非常荣幸，应邀参加这一盛会。在这里请允许我代表美中餐饮业联合会对美国福建总商会在君豪大酒店的成立仪式表示热烈的祝贺。刚才我们的林和主席有谈到福建总商会有一个新的目标，希望大家团结起来，因为我相信在座的很多朋友都是从事餐饮业、地产业，如果我们按照福建总商会的宗旨来做，前途无量。同时呢，林和主席也是我们美洲餐饮业联合会的共同主席，董继荣会长也是我们美洲餐饮业联合会的共同主席，西雅图的负责人李举林首席顾问也是我们美中餐饮业联合会的荣誉主席。在这里呢，我祝贺美国福建总商会在林和会长及习近平理事会的带领下更上一层楼，顺祝大家新年快乐，龙年大吉，谢谢。邀请上中华人民共和国驻纽约总领馆的邢玉玲领事上台致辞，让我们掌声有请。尊敬的林和主席，咱美国福建总商会的全体会员们，在座的各位嘉宾们，大家晚上好。今天呢，我跟我的同事许高威领事非常荣幸受邀参加咱们美国福建总商会新一届的这个换届典礼。那首先呢，我们要代表纽约总领馆，代表黄平总领事，向这个林和主席还有咱们全体会员表示最诚挚的祝贺和最美好的祝愿。那今天呢，非常抱歉我们两个人来迟了，因为那个之前呢还有一场咱们侨团的活动，所以呢我们就是还是选择两边兼顾一下，两边呢都不能失约。那刚刚呢林和主席的这个演讲呀，我也有幸听到了后半部分。我觉得呢，咱们福建总商会既然叫商会，那就是要用好自己这个独特的优势，和一般的侨团比起来呢，我们这个重点呀，主要是经济贸易这些方面的。我想呢，咱们作为在美国在纽约
生存发展自己的事业的这个侨团和侨领呢，我们有责任也有义务继续呢用好自己的平台，为中美两国之间这个加深经贸往来呀，去发挥咱们自己的一份力量。我也相信呢，今天在座的各位啊，都是这个商界的精英领袖。我觉得呢，大家一定可以发挥自己的这个智慧和力量，带领咱们商会的各位成员一道啊，齐心协力，团结一致，继续呢为这个在美的，包括闽籍在内的广大的旅美华侨华人的这个发展，咱们自己的事业，以及呢为推动两国之间的这个经济贸易往来，更好的去牵线搭桥，添砖加瓦，以经贸为桥呢，去助力两国的这个友好往来。那最后呢，再次祝愿今天的活动圆满顺利，祝今天所有的来宾身体健康，工作顺利，龙年万事大吉，谢谢大家。要跟我们在座的各位贵宾汇报一下哈，原本我们纽约市市长亚当斯先生，他是本人要亲自来到我们盛会的现场，但是呢，由于在 Albany 有重要的事务公务要参加，所以呢没有办法来到我们盛会的现场，但是呢他也专门录制了一段祝贺的视频，在这里呢我们将为各位来播放。So due to his very tight schedule, the Mayor Eric Adams couldn't really be here tonight, but he sent a video to us. Let's take a look. 那有请我们的一线老师播放市长的祝贺视频，有请您。Hi, this is your friend, Mayor Eric Adams. I want to wish everyone a happy new year, the year of the dragon. I'm sorry I can't be there in person to celebrate the Lunar New Year with my brothers and sistersfrom the American Fujianese Business Association. The Dragon is all about action, innovation, and prosperity. Or, as we like to say at City Hall, getting stuff done. 2 years ago, we came into office with a clear vision: protect public safety, revitalize the economy, and make this city more livable for all New Yorkers. And we're going to keep delivering on that promise.With safer streets, support for our small businesses, and a major new renovation of historic Kim Lau Plaza. I also want to congratulate Jason Lin for his appointment as the president of the American Fujianese Business Association. And I want to thank him and everyone here for all you do for the community and our city. Today, we celebrate the New Year's as one people and one city. May the Year of the Dragon bring healthHappiness and prosperity to all. 谢谢我们掌声了。那接下来呢，我们要为大家请上的，就像我们市长的视频刚刚提到的 ，Safer streets and not rely on our NYPD law enforcement officers. Let's welcome the commander of the precinct 109, Mr. Kevin Coleman, to give a speech. 亲爱的朋友们，让我们掌声有请109分局的局长 Kevin Coleman 先生为我们上台致辞。Thank you, everybody. I'm Deputy Inspector Kevin Coleman. I'm the commanding officer of the 109th Precinct, which covers right here in Flushing. And I'm honored to be here tonight with the Business Association. And congratulations on your 15th anniversary. I'm happy to be here to celebrate with you.And I want everybody to know that I just got to the 109th precinct in December, so I've been here about 3 months. And a big goal of the 109th precinct is to continue outreach with the community in partnership with the community. And that means the Asian community and Flushing and the businesses here. And together we are going to lower crime and improve the neighborhoods.And again, I want to thank you for inviting me tonight. And I want to wish everybody a happy Lunar New Year, a happy Year of the Dragon, Jin Nian Kui Lo.好，109分局的我们的局长说的非常的对，我们的各位商家哈，尤其是我们的小商业的从业者，最仰仗的就是我们社区的安全。让我们掌声有请103分局的局长为我们致辞。Good evening, everyone. Good evening. I'm Deputy Inspector Ralph Clement.
commanding officer of the 103rd Precinct in Jamaica, Queens. 然后我是200家 Queens 这一区的我们的局长。I'd like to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我们要感谢各位邀请我来到今天的商会。And inviting us to the 50th anniversary celebration. 与大家一同庆祝我们美国福建总商会十五周年。Of the American Fujian General Business Association. 为了庆祝本会的成立。And Lunar New Year celebration. 同时呢，也是庆祝新年的活动。Thank you, President Jason Lin. 谢谢我们的联合主席。The Year of the Dragon. 龙年。Represents confidence. 代表的是自信。Charisma. Charisma. 领导力以及繁荣。Intelligence. 还有智慧。Power. 力量。And ambition. 同时也代表了一种野心。These important traits drive success. 龙所代表的这种精神，更是促进了每一位成功人士的辉煌。I would like to wish everyone success in the new year. 我要祝愿每一位在新的一年当中，宏图大展。恭喜发财！ No, that one. I don't need to translate for that. 恭喜发财！ Thank you very much.荣幸的邀请到了我们华人现在也是官阶最高的这一位，我们的 Inspector Tommy Boom。尊敬的各位领导，恭喜美国福建总商会。尊敬的林会长，恭喜恭喜。I just want to congratulate the new incoming presidents along with my colleagues here, the CEO of 109, 103.That we've been working really, really hard to bridge the gap and make sure that it improves the quality of life in Queenstown. So thank you so much for inviting us. 好，我们的众议员郑永嘉先生哈，因为公务繁忙不能来到现场，但是特别邀请了我们高志旺先生代为致辞。我代表郑永嘉先生，衷心的感谢福建总商会，祝他们会务昌盛，工作顺利。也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是我们布鲁克林，我们的 Interim 庄文仪市议员的代表致。The representative from the City Council member Susan Zhuang's office。他就是很感谢福建总商会来邀请他。现在他有一份就是奖状来给联合会长。还有祝愿就是福建总商会繁荣昌盛，然后会务蒸蒸日上，然后有更好的成绩。是的，我们的嘉奖令送给我们的联合主席，谢谢您。Let's welcome the representative from City Council member Christopher Martin's office. 非常重视小商业的发展，那所以呢，希望共赢啊共通，那所以呢，今天晚上。我还是非常感谢大家都来参与这个盛事。那我现在有一份那个 citation 是代表那个马太发给你们这个福建总商会的。嘉奖令来自于市议员 Christopher Martin， 我们的马太议员。One of our own President Wendy， Judge Wendy Lee to give a speech。I want to make sure that everyone who come before me 现在在做联署签名，我一会儿呢，我的义工会在每一张桌子给大家问一下，如果说您是住在皇后区的选民，请积极给我们做联署签名，我们投票是6月25号，希望大家踊跃积极参政议政，共创历史，谢谢大家。谢谢。好，接下来呢，我们继续邀请出的是来自本会的执行副会长林华斌上台来宣读捐款名单。
来，大家掌声有请。各位朋友、先生们、女士们，大家晚上好。我是这一届我们美国福建总商会的理事组，理事组的一员。尽管很高兴与大家一起参加美国福建总商会成立15周年暨第八届新任会长就职典礼。接下来我要宣布的是为我们这一届商会热心捐助的我们的同仁林和先生3万美元，董继龙先生1万美元，李举林先生1万，王琦先生5000，李宇先生5000，董碧芬先生5000，张新龙先生3000，汤有德先生5000，陈凤贵先生5000，杨少海先生3000，林差先生5000，林海先生3000，林航通先生3000。施远忠先生3000，郑福光先生3000，林国宏先生5000，陈启华先生5000，吴旭书先生5000，邵虎先生5000，吴建先生5000，陈国登先生5000，美国华人华侨联合总会3000，李法平先生5000，陈辉先生2000，黄庆文先生1000，林善全先生8000，邱弟弟先生3000，陈海宇先生5000，郭尔强先生5000，林茂林先生3000，陈举先生3000，还有华盛会计报税中心3000，黎继乐先生3000，李洪哲先生3000，李继宇先生5000，杨辉先生3000，李孔秋先生2000，郑金先生2000，董国登先生5000，林慈辉先生3000，苏建先生1万，林景鹏先生1000，林文鼎先生3000，李普华先生3000，朱继先先生3000，王思芬先生3000，吴建斌先生3000，陈潇先生3000，林坤先生3000，董贵先生1000，董安先生1000，1万，不好意思，董安先生是1万，林孔林先生5000，林启春先生1388，陈真峰先生2000，东方超市集团5000，智深娱乐6万。以上是我所读的为这一次商会所乐捐的一些名单，谢谢大家，祝大家龙年吉祥，身体健康，万事顺利，谢谢。谢谢，感谢我们的倪华斌科长啊，总共收到多份的贺电与贺词，分别来自于中华人民共和国驻纽约总领事馆、福建省侨商联合会、福建省人民对外友好协会、厦门市海外联谊会、福建省海外联谊会。那接下来呢，请允许我荣幸地为大家宣读这一封来自于福建省归国华侨联合会的贺电。美国福建总商会新闻会会将于3月6日举办成立15周年暨第八届就职典礼，特致电表示热烈的祝贺。18年风雨兼程，15载春华秋实，会会自成立以来秉承着团结、交流、协作、服务宗旨，为增进中美两国人民的友谊与合作，推动福建与美国的经济文化交流做出了
积极贡献。总商会不仅是闽籍侨胞在美国温暖的家，也是连接福建与美国的重要桥梁和纽带。希望贵会在新任会长林和的带领下，以商会更名为契机，发扬优良传统，创新工作机制，拓展服务领域，为会员们提供更多的商业机遇和支持，团结带领广大会员，为中美两国的经贸、文化、友好交流与合作做出更大的贡献。祝贵会会务蒸蒸日上，越办越好。祝与会全体会员及侨胞朋友们龙年大吉，阖家幸福，万事如意。福建省归国华侨联合会，2024年3月4日。好，谢谢，感谢以上机构为我们送来的鲶鱼贺词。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到了一个重要的环节，也就是我们的白酒拍卖的环节了哈。在这个环节当中呢，我们要有幸的为大家请上美中餐饮业联合会的主席、五粮液的代言人胡晓军先生上台，为我们介绍国酒五粮液，有请您。好的，那么同时我们要请出我们商会的联合主席，还有商会的李举林监事长一同来到舞台上。江苏城酒都宜宾，自古物产丰饶，形成独特而高贵的阴阳道酒传统。始于唐，兴于宋，金于元，成于明，德于清，人民无教之学，7万余年来始祖酿造，熏心动魄。大家好，大家好，我们这边有个团结哈，我们做个互动哈。我们这边有个五粮液的限量版，有3瓶，今天我们拿去拍卖，拍卖随三次拍卖的最高者，我们把这个基金将存入我们的商会的一个公益基金里面去，我们会捐赠一些老人院，我们捐赠老人院跟社区的警察局、消防局，所以大家一起互动，把这个捐款捐款捐入，好吧？各位，我们福建人的这个公益精神拿出来，那谁拍的高呢？大家好，我呢是这个五粮液的代言人哈，五粮液来自我的家乡四川。我们林德会长、李举林这个监事长手上的这个五粮液，你们在外面是买不到的哈，请打开。这个五粮液与你们桌上所有的人拿的五粮液不一样的哈。今天晚上所有的五粮液拍卖的收益，就是我们林德会长所讲的。感谢福建总商会为社区做贡献。然后这个谁拍到了这个五粮液，我们会再护送到市长那边去签字，签完然后送给你们，是市长签字的五粮液，好吧？我简单介绍一下五粮液哈，大家看一下大屏幕。是限量版的，限量版的。这个五粮液呢，来自四川的黎宾。是有5种粮食所代言的，在座的每一位朋友，如果愿意喝五粮液的，喜欢五粮液的，或者愿意销售五粮液的，可以和我们福建总商会的联合会长联系。这个五粮液呢，可以计划在每一个州，如果你有合理的、合法的这个酒牌，找我们福建总商会的联合，可以合作。申请到福，给你提供五粮液，你们可以在当地合情合理、合法的销售哈。这一瓶五粮液呢，可能在座的每一位在美国是拿不到的，这是齐大大来旧金山的时候，作为国礼送出去的礼物。我们今天晚上呢，一瓶一瓶的拍，按照联合会上所讲的哈，这个我们会请市长，也会请黄大使。签这个永久的纪念，所有的收入捐给商会作为慈善之用。每一瓶呢，我们把叫价低一点哈，我们来一瓶一瓶来，每一瓶叫价从1000美元开始啊。我们呢一般的叫3次，我们曾经排到50000美金一瓶。看一下今天晚上我们能不能打破记录，因为我们会叫黄平总理事
和这个亚当市市长签字，还有我们的监事长和林和主席签字，好不好？我请大家安静一下，好不好？好不好？请大家给我5分钟，好不好？谢谢大家的爱心。第一次五粮液1000美元。2万，查理2万，查理2万，2万，2万一次。
讲好五万的。没有，我接了，我接了。五万，五万，五万。五万，真的五万。五万，五万。啊、为那个我们。哎，谢谢你们彩礼啊！今天对我们三位的支持，我们凭我们的五万，我们五万加入来做公益。等一下啊，有没有人打破五万的记录？我们以前是最高五万，都是为了公益。我们五万一次，五万两次，五万三次，彩礼。好，彩礼。好，我们感谢感谢我们彩礼这个我们三位的支持。我们。This donation must goes to disabled people, low income people, and our fire station, and also the police station.For contribute to the society and the community, ladies and gentlemen, 非常感谢福建商会、美国福建商会林主席、林会长给我这样一个机会，能够参与到为这个社区做贡献的这样一个家族来，非常感谢。查理，这个查理是我们美国福建总商会的第一常务会长，所以他很支持公益。所以我们今天这个拍卖活动，财爷先生终于拍了五万，加董静林的一万三，是吧？还有我也来一万三，总共七万令，大家见证一下。我们七万令会在三个月之内，我们分会捐赠给我们的老人院、警察局跟消防局，我们会见到的。OK， 谢谢。我们三户除了赚钱，我们还要做公益，这是我们三户的使命，回馈社会，希望大家支持。我也代表五粮液对在座的所有的嘉宾和我们福建总商会表示感谢。另外两董，还有我们董会长上来，董会长把五粮液拿上来。董会长，我马上把这个图传给五粮液的董事长啊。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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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各侨团的主席们有奖牌要送给我们的商会。Thank you.
参完了，朋友们来点掌声鼓励一下，好吗？谢谢你们。那在这里呢，我想宣读一下今晚的鲜花，还有我们的珠花是来自于美国短头联谊会郭少全议长、金满庭饮食集团甄一海董事长送上的一个台花。那么底下的我们的盆花是来自美国联江二中校友会陈海勇主席、美国竹崎同乡会郑明奇主席、美国塘头联谊会董用春主席、美国东边同乡会郑坤进主席、美国龙门门边联谊会林苏敏主席、美国福州湖江联谊会张元峰主席、美国川石联谊会陈碧超主席、美国联江二中七六届同学会林立光主席、美国联江工会郑金国主席、美国平江联合总会郑平勇主席、麒麟金阁海酒楼刘增奇董事长以及侨领张琛。以上的花篮是他们送出的，在此呢代表总商会一并的感谢你们送来的鲜花、盆花还有台花，谢谢你们，谢谢。尊敬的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再次感谢大家来到我们今天盛会的现场。在此呢，我谨代表本会，也就是美国福建总商会，感谢各位一直以来的支持。前行路上有您一路相伴，感谢大家。在这里呢，祝愿各位龙年大吉，万事如意。我们明年再见，谢谢大家，谢谢。Distinguished guests, ladies and gentlemen, thank you so much for being here tonight, and your love and support has continuing on for the new year, and also we wish everyone a very fruitful year of 2024. Happy New Year, and see you next year. Bye!